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我游电竞。最近和平精英的新军需宝箱上线了，这次的新军需宝箱中有枪皮、有时装，还有特殊的飞行器道具。在宝箱上架的首日就已经有超能力玩家客穿了它，和之前的军需基本上差不多。客穿新宝箱的花费大部分都是在900到1200之间的，运气好的玩家可能700左右就可以全部拿到手。但是在开箱的过程中，很多的玩家都感觉这次的概率似乎有些问题，有的一个10连抽或者单抽就能出一件单件，飞行器都有直接出的，而越到后面重复的奖励就开始大量出现，偏偏有那么几个就是不出，只能一直抽下去。大家在开箱的时候有发现这样的情况吗？欢迎留言给我们一起分享哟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是这么多了，感谢收看我游电竞，喜欢我们的朋友记得关注哟。